宇宙的一处人类外星殖民地不幸爆发异形危机，加上铁血战士的大举入侵，让人类苦心经营的殖民地就此覆灭。不过，在这一场浩劫中，出世提升的野口真之子不但将异形女王斩首，还一举把所有异形扑灭。一鸣惊人的真之子因此获得了铁血一族的最高荣誉。事后凭着这个烙印，一心崇拜铁血战士的真之子得偿所愿，成功加入了一个叫做拓诺的铁血氏族部落，成为一名人类铁血战士。究竟真之子作为一个人类异族是如何在茹毛饮血的铁血部落里生活，而他又为何会背信弃义，反杀收留他的氏族，最终沦为铁血社会人人得而诛之的坏血呢？话说2年前，来自日本的野口真之子受委出任牧场星球瑞斯的指挥官，可没想到这颗新开发的殖民星球却是铁血战士长期用来培育异形以锻炼无血者的狩猎场。随着这颗星球的异形危机大爆发，他结识了铁血氏族领袖德长蝶，两人共患难同生死，一起解决了这场异形危机。身受重伤的德长蝶临死前，在真之子的额头上用异形鲜血烙下专属他氏族的标记，还为真之子取名为达图地，也就是小刀的意思，以此证明和他并肩作战，并且将异形女王斩首的真之子是他认同的战士，足以享有德长蝶一族最高的荣誉。殖民地异形危机解除后，真之子拒绝返回地球，除了因为他本身彪悍且不近人情的个性让他与人类世界脱节，这一场铁血、异形和人类的大混战也成功激起他嗜血好杀的一面，让他内心深处那争强好斗的铁血之魂完全觉醒。他知道，作为铁血狩猎场的瑞斯星球，猎杀游戏很快便再度展开，届时将迎来新一批铁血战士，而那群外星人才是他这个人群异类的最终归宿。某一天，独居在牧场星球2年的真之子发现了播种异形卵的机器虫，知道了新一批外星猎人已经到来，并且即将展开他们的猎杀行动。真之子主动接近他们，并且在他们的狩猎行动中拯救了一名无血者，以此获得和这群外星猎人的氏族领袖拓诺见面的机会，并且提出加入他们氏族部落的请求。恰巧的是，这一名氏族领袖正是德长蝶的同门师兄弟。随着德长蝶战死，实力超群的他便晋升为领袖阶级，领导属于自己的氏族。当他看到真之子额头上的德长蝶印记时，知道这一位人类与他师出同门，便力排众议，无视其他铁血对真之子的敌视与排斥，义无反顾地接纳他的请求，把他纳入拓诺氏族部落。真之子随着拓诺穿越宇宙四海八方，由于获得铁血荣誉的印记，他获准作为后卫参与一次狩猎行动。飞船径直进入一个乌烟瘴气的星球，铁血战士在这颗星球投放异形卵养殖异形，最终的结果便是百草凋零，万物灭绝，大地了无生气，徒留茫茫一片以飓风传的异形大军守卫着他们的巢穴。而拓诺氏族这一次的任务便是前来收割他们播种异形卵的最大成果，也就是猎捕异形女王。飞船缓缓降落，身经百战的拓诺发出就绪的信号，当飞船舱门一开，蜂拥而至的异形大军犹如漆黑巨浪奔涌而来。由于敌众我寡，拓诺给所有下属分配杀伤力巨大的雷射枪，而作为氏族领袖的拓诺自然配有等离子肩炮和雷射手腕。至于真之子，除了配有雷射枪，也获得了拓诺赠予的等离子肩炮。猎人们轰杀绵绵不绝的异形大军，摆出无死角的阵型，长驱直入异形的巢穴。只见作战经验丰富且具备高超猎杀技巧的猎人打头阵，至于还是出生之犊的真之子，则与一位叫做矮仔的新手猎人一起殿后掩护大家。这位猎人之所以有矮仔的绰号，是因为本应是人高马大的铁血战士，他的身高却和真之子相差无几，因此经常被其他铁血欺凌与嘲笑。偏偏真之子的出现更凸显出他的五短身材，加上一个娇小的异族女子竟然获得自己氏族领袖的器重和拉拔，他对此愤愤不平，因此经常找真之子麻烦，甚至会模仿他的声音戏弄他。不过真之子也不是省油的灯，矮仔的所作所为他都记在心里，并且打算加倍奉还。负责断后的他们遭遇漏网之鱼的偷袭，矮仔被扑倒在地。反应迅速的真之子跳到一旁，他本可以任由矮仔就这么死去，不过这么做反而让他成为一名光荣战死的烈士，便宜了他。真之子打算杀人诛心，他解救了矮仔，让他在其他同伴面前成为一个偷生苟活的无能之辈，狠狠地羞辱了他。不过这样一来，真之子在铁血氏族部落的生活便埋下了一颗未爆弹。真之子穿过异形巢穴的郁郁室，放眼望去，只看到这颗星球的生物早已成为高挂墙上的牺牲品，而这处惨绝人寰的洞穴却不见女王的异形护卫军。从这一点来看，狩猎行动已经告捷。
所谓擒贼先擒王，因为异形是一群全心全意服从女王并且致力于繁衍的生物，如果女王一旦落入敌手，他们为了不危及负责产卵的女王，会选择伺机而动，静观其变。因此，只要制服了女王，纵使异形有千军万马，也奈何不了这群外星猎人。女王双臂被绑，反抗不了，氏族领袖托诺提起大刀，干净利落地斩断她的产卵器。在这关键时刻，负责压制女王左手的猎人一个不留心，被女王拽飞，狠狠跌落在女王面前。女王一脚踩穿他的胸膛。眼看女王即将挣脱束缚，一旦猎人们没办法控制女王，异形大军便会乘势发起攻击。到那时候，大家只有死路一条。面对这九死一生的关头，真之子打破阵型，丢下他负责掩护的职责，跑到前线抄起绳索，压制了异形女王。虽然他成功解除危机，可是他的所作所为换来的却是谴责与挨打。因为对于铁血战士来说，恪守本分、遵从守则、服从命令是不能被挑战的铁律。真之子的越界让他十分难堪。在回程途中，他被分配到先遣部队，仿若一个局外人，为大家开路。所谓先遣部队，充其量只是个象征性的岗位，因为面对手握异形女王的外星猎人，异形大军完全不敢造次，纷纷让路给他们通过。只见真之子落寞的一人走在前方，其他猎人则光荣地拽着这一次狩猎行动的战利品返回飞船。接着便是最困难、最危险的环节，也就是把异形女王带上船。过去的经验告诉猎人们，女王往往会在舱门前做最后的挣扎，而那一种宁死不屈的力量，足以让狩猎行动功亏一篑。可是这一次行动发难的不是女王，而是突然抓狂挺进的异形大军。原来是这只女王正在号召她的孩子们发起攻击，打算来个鱼死网破、玉石俱焚。女王和异形同步发起攻势，内外夹攻的局势让猎人们无暇兼顾，失去了对女王的控制，被她挣脱了束缚。这时异形大军已经来到跟前，托诺为有关起舱门，决定牺牲负责殿后的同伴来完成任务。托诺这个看似冷峻无情的决定，站在铁血一族的角度来看却截然不同，因为这群被牺牲的猎人死得其所，事后将成为受人敬仰的烈士。眼见去路被断，女王唯有反其道而行，往通道另一头杀去。不过女王不知道的是，这其实是猎人们想要诱使她前去的方向，在前方等着她的正是铁血战士为她准备的产房。作为先遣部队的真之子正好在这个方向，矮仔也在一旁，看到女王横冲直撞地闯过来，矮仔先闪人往一旁跳去，而真之子打算将女王引到产房，为这趟行动画下句点。完成目标的真之子将机枪砸向女王，引开她的注意，打算乘虚溜出去，可没想到守在产房大门的是矮仔和他的一众死党。矮仔见有机可乘，便深锁大门，把真之子困在产房里。女王缓缓逼近眼前插翅难飞的猎物，真之子眼见退无可退，唯有勇往直前，先是钻入女王的胯下奔去，随后跃上用来束缚女王的铁链往上爬，用尖炮轰开排气孔，好逃命。就在这生死关头之际，女王抓住了真之子的脏辫往下拽，真之子立马伸出腕刀，将自己的头发连同女王的手指一起斩断。真之子成功逃出升天，从通风管一跃而下，在矮仔一行人面前再次证明了自己的实力。他摘除气管，脱下铁血面罩，露出人类的面容，额头上硕大的德长蝶氏族烙印宣扬着他的威风，看得矮仔与周遭的铁血心里不是滋味，一句话也不说，就这么灰溜溜的离去。后勤人员很快的便把女王架上产卵台，将她产出的异形卵分发到新的狩猎场。真之子望着好几艘渐行渐远的运输舰，他知道这将是最大型的狩猎行动之一。周遭的猎人们斗志高昂，对即将展开的猎杀翘首以盼，可真之子却十分失落。因为先前的擅离职守，真之子知道他无缘参与这一场光荣的喋血盛宴。他走过热络的猎人们，来到产房，望着成为傀儡的女王，真之子想起了和德长蝶一起浴血奋战时的热情与骄傲。可是他在这里感受到的却是无尽的寂寞。真之子甚至觉得，比起铁血同伴对他的冷漠，这只被他斩断手指的异形女王对他的怨恨还让他觉得好过一些。对真之子而言，如此般铁血的生活是他始料未及的。他如此描述道：离开牧场星球瑞斯并加入外星猎人的行列，看似一件合乎逻辑的事情，也是正确的事情。不过现在这个决定看起来既愚蠢又虚荣。是什么让我认为我可以与这些半野蛮人平起平坐？我到底为了证明什么？是什么让我认为我可以遵守他们的典章规范，更不用说赢得他们的尊重了？真之子在铁血母舰和最低阶级的猎人生活在一起，这群低阶猎人只能在底层打地铺，环境龌龊不堪。
不过因为真之子是异族女子，她获得了领袖拓诺给予的私人空间，拥有专属她的厢房，而这一般上是只有长者里最强大的铁血才可以拥有的待遇。真之子的房里高挂先前和德长蝶一起解救殖民地危机所获得的异形女王头颅战利品，单就这一项战绩便足以赢得在场所有铁血对她的尊崇。可是这1年多来，真之子遭遇的排斥和冷眼相待，让他开始怀疑这战绩或许不值一提。环顾四周，真之子厢房内唯一联系他和人类世界的就是一台乐波接收器，不过这台机器收到的都是人类世界的片言之语，断断续续却又显得熟悉无比的语言，更凸显出真之子的孤独寂寞，让他落下了作为一名铁血战士绝对不能出现的泪水，瑟缩在自己这片小小的避风港。铁血母舰传来一阵骚动，原来是另外一支铁血部落前来会合，打算加入拓诺即将展开的大型异形狩猎活动。母舰上年少轻狂的无血者们欢呼他们的到来，真之子也来凑热闹，看到当中一名年轻的猎人威风凛凛地展示他断臂上的战利品，来表现出他是个殊死搏斗、绝不怯战的战士。真之子认出了断臂上的布条，那是海军陆战队的旗帜。突然看到人类世界的物品，表现出惊讶与错愕的真之子一时乱了分寸，想要拿来看看，因此被这名猎人狠狠教训了一下。倒在地上的真之子马上做出顺从的姿势来换取对方的饶恕，他又一次因为越举而丢脸，在场的猎人们带着鄙夷嘲讽的神情离他而去。真之子一而再的在猎人们面前被羞辱，氏族领袖拓诺找到他，基于师出同门的情谊，拓诺告诉他必须和矮仔来一场荣誉决斗，因为在铁血社会里，大伙对一名战士的评价取决于他在最后一场战斗的表现，所以如果真之子赢得胜利，便可以恢复他的地位，好参与接下来的异形狩猎活动。荣誉决斗是铁血文化中一种平等的社会机制，通过决斗，胜者可以借此博得更高的声誉和地位，而败者则会被削弱阶级，沦为被大家鄙夷的落水狗。拓诺用手语告诉真之子这一切。有趣的是，真之子知道，其实所有铁血都可以使用人类的语言进行沟通，电影里也多次出现铁血模仿人类的一言半语，也就是说，他们是可以使用语言对话的，只是他们都不愿这么做。母舰上人声鼎沸，所有猎人们都围聚在荣誉决斗的竞技场，矮仔在台上呼求同类对他的支持。决斗讲究公平，因此一律不可以披盔戴甲，更不能使用任何武器，纯粹讲究肉搏厮杀的技巧。不过真之子碍于是人类一族，所以才佩戴面罩遮住自己的面容。真之子一跃上台，他知道虽然矮仔身形不如其他铁血壮硕，不过其攻击力道依然足以击垮他。真之子自知不能和他硬干，只见他发挥以柔克刚的技艺，借力使力把矮仔甩在地上。矮仔恼羞成怒，真之子趁他失去理智自乱阵脚时连番追击，多次将他击倒在地，随后一脚踹向矮仔的膝关节，让他痛得大叫，接着再一击让他闭嘴。按照荣誉对决取胜的标准，一是把对手击落台下，二是让对手失去意识。矮仔跪趴在真之子跟前，捂着刚刚被修理惨的脸。真之子眼见胜券在握，再一招便可以结束决斗，却突然在这时被台下一名矮仔的同伴抓住了脚踝。虽然真之子很快便挣脱开来，可是对方成功为矮仔取得翻身的机会，而真之子此时已经处于决斗台的边缘，无处可躲。矮仔接连对真之子痛下杀手，扭断了他的手臂，将他击倒在地。真之子知道，如果再继续战斗，矮仔会毫不犹豫地杀了他，但是他绝对不可以投降，否则便会永远沦为猎人们的笑柄，成为一名贪生怕死的铁血败类。因此，真之子必须想个办法结束这一场决斗。他做好准备，等待矮仔最后一击。矮仔的大脚往真之子踢去，真之子借此往后跳出决斗台，佯作出被矮仔踹落台下的状况。矮仔趾高气扬地高呼他的胜利，宣扬他打败了这位徒有虚名的异形女王杀手。获胜的矮仔将获得参与大型异形狩猎行动的机会，而败下阵来的真之子则被褫夺猎人的身份，沦为铁血母舰里负责打杂的贱民，驻扎在膳食部门，被迫为低阶级的猎人提供食物。在一颗叫做邦达的星球，一只铁血的机器虫在丛林间蜗行牛步，在大地种下一颗颗异形卵。树上的外星猫猴被机械虫的行为所吸引，凑进去瞧瞧这些陌生又新鲜的玩意，可没想到好奇害死猫，探测到宿主出现的异形卵，立马绽放，抱连体一跃而出，猫猴倒地不起。只见天空上一艘人类飞艇划过，浑然不觉这颗星球即将迎来鬼哭神嚎的凄惨命运。星球邦达本是铁血战士用来培育异形的狩猎场之一，可没想到
这颗星球却被异形三部曲里的邪恶商业组织维兰尤坦尼集团相中，在这里建立了调查前哨基地，打算进行殖民开发。就当铁血在这里投放异形卵的同时，邦达的前哨基地收到来自外太空的一艘陌生飞艇传来的求救讯息，要求到这里补充燃料。获得基地的同意授权后，飞艇划过邦达的天空，停靠在停机坪。飞艇三人组随即被送去隔离，以防止其他外星病菌的入侵。看似万无一失的正常作业，却没想到在星球的某处，见神杀神见佛杀佛的异形已然诞生。铁血母舰抵达邦达星球，猎人们整装待发，各司其职。大伙对这一场汇合了各路英雄豪杰的大猎杀雀跃不已。孤苦伶仃的真之子只能目送大伙离去，沦为贱民的他悻悻地到膳食部处理猎人们的伙食，在里头工作的都是一群弱不禁风的无能之辈。被划入他们一伙的真之子纵使心有不甘，碍于铁血氏族的律法，也只能认命，乖乖地喂饱这群无缘参战的低级猎人们。完成工作的真之子端着自己的伙食回到他的厢房，看到异形女王的头盖骨，真之子越想越气，把汤浆狠狠甩在这个自己曾经自豪无比的战利品上。真之子决定不要再自顾自怜，他告诉自己，既然能加入自己曾经为之向往、为之仰慕的铁血一族，自然也可以退出这群从不把他放在眼里的外星猎人行列。邦达星球的茂密丛林间，2名维兰尤坦尼集团的捕猎者慌张失措的抱头鼠窜，异形从树丛间钻出，前面的胖子先落跑，后头的秃头大叔被吓得胡乱开枪失了准头，被异形夺走猎枪。秃头大叔见状马上逃命，跑着跑着撞见了跪坐在地上呻吟的胖子。大叔拉了拉他的肩膀，只见他被一只怪异的生物抱住了脸，而前方另一只抱脸体已经做好攻击的姿态，随即便朝他扑去。林里的异形在一旁欣然地注视他后辈诞生的过程。另一边厢，被送去隔离的飞艇三人组尝试逃跑。原来他们三人曾在太空要塞949遭遇异形疫情危机，要塞全员覆灭，只有他们三人逃出升天。这一场要塞异形危机其实是维兰尤坦尼集团的诡计，集团为了测试异形繁衍的速度，暗地里在要塞投放异形卵，让所有被蒙在鼓里的要塞人员尽数沦为异形的宿主与口粮。可是因为异形疫情失控，集团便派出狂战士部队收拾残局。这支部队和第2部异形电影里的部队隶属同一个单位，所以也驾驶同一种战车。唯一不同的是，狂战士部队具备一台叫做麦克斯的机动突击外星战士机甲。专门猎杀异形的麦克斯，除了具备刀枪不入且可以抵挡异形酸血的盔甲，右臂还配备了金属爪和火枪，左臂则是一把重型机枪。此外，麦克斯还能够从其监视器的位置发出无坚不摧的热射线。不过，人类如果要驾驭如此强大的外挂装备，便需要注射高剂量的肾上腺素，最终会导致巨大的精神后遗症。正因为如此，虽然狂战士部队有麦克斯坐镇，却依旧被异形全歼，只有这幸运三人组在要塞949的异形危机中活了下来。可是成功驾驶飞船逃生的他们，面对燃料即将用尽的窘境，因此才来到邦达的前哨基地补充燃料。随着要塞949被毁，异形研究资料也跟着陪葬，所以这幸运三人组的经历成为维兰尤坦尼集团势在必得的研究资料。因此集团高层便吩咐前哨基地假借隔离之名扣留他们，好进行问话。一艘铁血登陆舰降落在邦达，猎人们倾巢而出，他们俩作伴，在追踪猎物的过程中，他们发现了不该出现在他们狩猎场的外来物种，也就是早已孕育出异形的人类。在检视尸体时，异形从天而降，扑倒了蓝色猎人，给他来个脑袋开花。棕色猎人随即迎战来犯者，可是仍然被压制在地，长矛落到一旁。面对异形强而有力的攻击，围观过来的猎人们并没有伸出援手的意思，因为这是一场对猎人战斗力的试炼。只见棕色猎人伸展腕刀，割开异形的胸口，随后反制异形。虽然异形的尾刃也刺穿他的背部，可是棕色猎人沉住气，大臂一扫，粉碎眼前这个敌人的脑袋。成功击杀异形的棕色猎人脱下面罩，一旁的氏族领袖拓诺折断异形的手指，为他烙下氏族的标记，宣告这一位无血者正式晋升为新血者。天空轰隆作响，一艘人类飞艇径直飞过外星猎人们的头顶。刚刚获得晋升的棕色猎人告诉拓诺，他们在这片狩猎场并不孤单，因为人类早已闯入他们场子。既然有人类自己送上门，猎人们便一不做二不休，把人类也划入这次狩猎行动的目标。原来刚刚的飞艇是维兰尤坦尼集团一位叫做布里格斯的高层前来找幸运三人组问话。三人组从他的口中得知要塞949的真相，怒不可遏。这时前哨基地已经被外星猎人包围，
他们隐身潜入基地，大杀四方，乱作一团的基地人员拉响警报后纷纷逃命。布里格斯吩咐一旁的金毛壮汉看着三人组，自己则带着另一名保镖先去避难。不过三人组里的女人本来就是狂战士部队的一员，一招便让金毛壮汉断了气，三人随后立马脱逃。因为被贬为贱民而萎靡不振的真之子倒卧在床上，一旁的月波接收器突然发出清晰无比的求救讯息。得益于铁血母舰就停留在邦达的外太空，接收器才可以稳定收到来自这颗星球的人类讯号。接收器传来惊恐万状的人声，哭诉着一群隐形的杀手正把大家赶尽杀绝的消息。听到这消息的真之子惊讶地抬起头，原以为这一趟行动只会猎杀一行，没想到自己的原生族群也成为目标。真之子对此大为光火，想到自己的族群在这群同伴的眼中不过是待宰的羔羊，加上他在拓诺氏族部落里遭遇的种种欺凌和不公，这些新仇旧恨纷纷化为真之子报仇雪恨的力量，让他决定反客为主，反杀这群变态杀人狂。真之子换上全副武装，若无其事地走进母舰的控制室，里头的飞行员还搞不清楚状况，便被真之子用万刀穿透脑袋。杀敌讲究快很准，真之子拔出这家伙腰上的大刀，用力一砍，把那位驻守在控制室大门的护卫脑袋给剁了下来。真之子锁死控制室舱门，他知道铁血一族严禁自相残杀，如果触犯这条铁律，将被贬为坏血，不但被铁血一族所唾弃，还会成为铁血世界的全民公敌。不过，对于在邦达被铁血同伴屠戮的人类，真之子不能坐视不理。反正自己本来就打算退出铁血一族，既然如此，便干脆舍生取义，贯彻自己的狩猎之道。只见他夺取铁血母舰，直接开往邦达星球。控制室外聚集了一票猎人，无奈舱门坚如磐石，他们不得而入。可是真之子知道这门抵挡不了多久，母舰里可以打开这道门的工具或武器多的是，因此他开启母舰的控制系统，用触控针输入一连串指令，只见指令的起始正是异形女王的标示。在囚禁异形女王的产房内，禁锢异形女王双臂的铁铐纷纷解锁，重获自由的女王在母舰内大开杀戒，偏偏留在母舰的都是一群弱不禁风的猎人，因此尽数成为被女王蹂躏的肉块。脱逃的幸运三人组正在为他们自己的飞艇添油，好不容易加满燃料，正在操作燃油系统的大叔却遭受隐形敌人的攻击，所幸他戴着头盔才逃过一死。拔出油管的四眼仔把燃料喷向来犯的敌人，迫使他显露出真身。铁血战士隐身系统每一回失效都会伴随着些许电光，而星星之火可以燎原，电光点着燃油，在前哨基地引发大火。在火海中，先前逃命的布里格斯遭遇另一只外星猎人的袭击，他身旁的大汉立马前去迎敌，赤手空拳挡住铁血战士的一击，随后对自己的老板吆喝着快逃。就在这分神之际，外星猎人的利爪撕破了大汉的脸，而前哨基地因为大火烧破了宫崎悬浮的热气球，导致失去平衡，幸运三人组和他们的飞艇以及布里格斯一行人全部跌落在丛林里。真之子在控制室门前查看母舰的状况，他唯一能看到的只有横尸遍野的惨状。可另一边厢，原来女王并没有把所有铁血赶尽杀绝，因为女王毕生的职责就是繁衍后代，所以女王留下一些猎人，将他们击倒后便迅速产卵，让这群外星猎人全部成为孕育异形宝宝的宿主。三人组的飞船倒插在地上，成为一堆破铜烂铁。由于这里杀机四伏，女人和大叔打算利用周遭的基地碎片建立防御工事，而四眼仔看着报废的飞船，想起还有一样武器留在里面，便头也不回地跑了过去。大叔本想去教诲他，可这时一艘遮天蔽日的巨大外星飞船朝他们笔直开来，撞上他们的所在地，差点把他们压成肉泥。只见飞船底部一个小舱门缓缓打开，而出现在他们面前的正是人类铁血战士野口真之子。野口真之子简单粗略地向他们说明情况，但是话还没说完，氏族领袖拓诺便带领所有铁血杀到真之子的面前。真之子带领人类一方和猎人们火拼，三人且战且退。突然林里窜出一批异形大军，阻挡他们的去路。真之子见状，唯有带他们逃回母舰。可是在坠机中生还下来的异形女王正好带着她的孩子从舱内出来，封杀了他们的退路。真之子腹背受敌，拓诺在一旁斥责真之子忘恩负义，辜负他的一片苦心，而女王则死死盯着真之子，因为他们俩还有一笔账要算。双方阵营缓缓逼近，他们都想得到真之子，好将他碎尸万段。突然好几发子弹猛袭过来，原来是四眼仔开着麦克斯杀进来。人类、铁血战士以及异形三方都被这台神挡杀神、佛祖杀佛的机甲
打乱了阵脚，纷纷往外逃窜。躲在树丛后方的大叔说：“操作麦克斯的四眼仔负荷不了如此庞大的精神消耗，很快他的脑便会烧坏。”因此，他们三人重新加入战局，给予四眼仔支援。大量的异形又再度冒出，探测到海量异形的麦克斯马上发出热射线，把一票异形烧成炭灰。众人在四眼仔的帮助下出发到铁血登陆舰的位置。由于母舰已经坠毁，现在离开这颗星球的唯一希望就只有拓诺他们的登陆舰了。在行进的过程中，抱着布里格斯的大汉从林中窜出，原来这可以赤手空拳和铁血搏斗的家伙竟是个生化人，也就是异形宇宙里标配的角色。忠心耿耿的他成功解救自己的主人，可是却不慎让他被爆脸体袭击了。在场所有人都遇过异形，因此知道这家伙只有死路一条。他们把完成寄生的爆脸体取下，随后真之子对生化人说：“你救不了你的主子，不过你可以为他报仇，因为在这颗星球种下异形卵的正是眼前这群外星猎人。”只见此时此刻，矮仔领着他的同伴前来取真之子的项上人头。不过真之子并不打算逃跑，因为他和矮仔也有一笔账要算。真之子带着生化人朝矮仔他们杀去，和铁血们并肩作战了1年有余。真之子早就摸透他们的战斗模式，他知道矮仔只是佯攻，真正的杀手是后方的猎人，因此他无视矮仔的攻击，一个翻身用腕刀直取后头的杀手，随后用力一扫，由下往上地割开他的胸膛，最后还不忘补上一枪。在这场对决中，真之子获得了他一直渴求的杀戮快感。他转身对矮仔发起挑战，生化人、真之子和一票铁血在邦达的丛林里杀红眼。真之子击飞矮仔的手刀，随后一脚踹在矮仔的膝盖上。失去同伴支援的矮仔根本不是真之子的对手，真之子边打边嘲笑他说：“你根本不是个猎人，只是个卑鄙无耻的鼠辈。我这个人类甚至比你更像个猎人。”真之子右臂朝外一开，打落矮仔的面罩，接着再断了他的左手掌。战败的矮仔跪在真之子的面前，死到临头仍旧难以相信他竟然会输给一个人类。真之子看着矮仔颤抖的双眼，对他说道：“我知道你听得懂我的话。我虽然是个人类，可也是个猎人。虽然我残留的人性告诉我杀了你是错误的，但是作为猎人的一面却提醒着我不留后患是唯一明智的做法。”随后真之子用腕刀插入矮仔的胸口，结束了他的性命。真之子放眼望去，生化人和其他铁血全部战死。不过真之子知道异形大军和铁血军团很快便会再度找上门，因此马不停蹄地带领着大家前行。在这之前，三人组还不忘给唯利是图的维兰尤坦尼集团高层布里格斯穿上麦克斯，留他殿后杀敌。反正这家伙已经被异形感染，横竖都是死，所以干脆就让他死得有价值一点。真之子找到铁血登陆舰后，便在麦克斯的枪声中开着外星飞船远离这场大屠杀，航向浩瀚无垠的宇宙。这一篇人类铁血战士沦为坏血的页章，除了描述真之子在铁血氏族部落的生活情况，也为我们揭开一个人类一族是如何在这群争强好斗且嗜血好杀的外星猎人中找到自己的定位。此外，故事还道出铁血一族封闭排外的孤傲自大。虽然他们群中也有与真之子肝胆相照的存在，如德长蝶与拓诺，可是那一种集体对真之子传递过来的冷暴力，让这一位人类铁血战士由始至终都觉得自己是个局外人。这一种情况最终结果就是把真之子推回人类那一方，他开始思念起自己在人类世界所拥有的强烈存在感，加上铁血氏族将人类也划入猎杀目标后，他心中残留的人性让他重新回到人类身边。也因为如此，真之子才可以在母舰上毫不犹豫地将这群对他抱有敌意的外星猎人抹杀殆尽。犯了同类相残这一条铁律的真之子至此沦为坏血，成为铁血公敌，可是他无怨无悔，因为他终于确定了要追求荣誉，不一定要强迫自己成为墨守成规的铁血，反而作为一名自由自在的坏血更能贯彻自己的狩猎之道。当真之子的心不再疑惑时，铁血宇宙的第一位人类坏血就此诞生。真之子的故事来到这里便将进入完结篇，最终章的故事讲述隐居在宇宙偏远一隅的真之子为何会再度出山，引领人类的海军特战队和铁血氏族两强合作，共同围剿一群操纵异形且四处虐杀人类的坏血集团。若对野口真之子的故事有兴趣，不妨给个赞，我将继续推出这一位人类坏血的传记解说。今天的影片就到此结束，感谢你的观看和支持。若喜欢我的影片，欢迎订阅我的频道，给我小小的鼓励。我们下回见。